一般人身份突然消失，在爱思完好几天才醒出来。刚醒出来，我一直在想，我不可能会死，我是带实验来的，我要完成这些实验才能成事。木锤与雕刀反复撞击，跳跃而扎实的节奏在黄全福的手上更发自内心。一削一搓间，木屑飞落，留下的是弥勒佛憨态可掬的笑容和圆润流畅的袍衫。这尊弥勒佛是黄全福塑造的第一个艺术品。这尊弥勒佛啊，是我在2000年创作的。咱们中国的经济了比以前都好多了，我觉得说做一些牌好看的，跟我们做观世音菩萨、观音菩萨的之前那种宗教用品是很大的差别。我做到现在已经有做了差不多200多个造型，但是回过头我还觉得我这尊是最满意、最喜欢的。近20年的佛像雕艺，让黄全福拥有浓厚的宗教文化积淀。这一尊弥勒佛福的诞生，让黄全福由传统木雕工匠迈进全新的艺术创作生涯。从那以后，层出不穷的获奖作品让黄全福在业界名声大振。2008年，黄全福受邀创作了放置于北京钓鱼台国宾馆的一幅名为《王子钓鱼图》的高浮雕木质屏风。这幅作品用故宫里留存的大块金丝楠木雕成，屏风上雕刻了80多个人物，栩栩如生。以强烈的东方艺术魅力，让无数国内外重要的宾客流连于此。多年来，黄全福的雕刻作品在业界和市场都备受推崇和追捧。其中，《皆大欢喜》《青莲观音》等作品得到了成龙、李连杰、赵本山等众多文艺界名人的赞赏和收藏。著名雕塑家钱绍武更是冠以他“中国木雕第一人”的极高赞誉。他这个作品呢，不是为美而美，不单纯是一种形式美，而是秉承了中国最传统的审美目的、审美核心。不论是你从哪一件作品当中，透过他这种形式美，他的内容都有强大的震撼力。黄全福的艺术造诣得益于天赋、专研，但也离不开张板木雕千年传承的文化积淀。张板木雕历史悠久，因佛教、道教文化的盛行，形成于唐五代时期。据《泉州府志》记载，唐朝黄守恭为建开元寺，舍元遣子，其次子黄继迁居州东北，黄继则建锦田木雕一人，共建开元寺。寺内雕饰包括石雕、砖雕、木雕、泥雕等，篓月彩云，工艺精湛，充分展示了惠安传统雕艺的魅力。张板雕艺协会会长黄志亮身负传承重任，十几年来不断在国内外寻找张板木雕历史器件，高价回收亦或以旧换新，只为让张板千年木雕文化有迹可循。目前已收藏代表泉州地区工艺作品近60件，其中最早的一件可追溯到南宋时期。我们讲南宋那个时代，
哈、啊，它保留下来那个就是，它最主要体现的一种灵动。那明清时代呢，表现一种啊，很精细，麻的尾巴那么细，那种细线。现在我们要来做，我们稍微涂上，比方再涂上人漆就看不到了，就被覆盖掉了。那就是说，我们也现在也在古人是如何做到的。作为一门传承千年的艺术，张板雕艺曾被运用到许多名胜古迹上，泉州开元寺、安海龙山寺、台北龙山寺等地就都显示这种雕艺的鬼斧神工。黄泉府虽闻名于木雕，却不局限于木雕，泥塑、油画都是他艺术构架中的一部分。但是不管他寄情于何种艺术形式，作品内容上始终谨系国家天下。你作品是一个大师的作品，把你的算意、把你的内涵、把你的思想融入在这作品里面，来体现出你的这种知晓水平，也要体现你作品在人类在社会它的影响贡献是怎么样。所以说一尊好的作品必须对社会对人类要有一个好的这种宣传效果。2008年，黄泉福为少林寺观音阁创作一尊观音，因少林寺背靠清源山眺望台湾海峡，黄泉福便耗费3年时间为少林寺创作了一尊由非洲波罗格红木雕刻而成的和平观音。总高12米的观音手结气印，脚踩荷花，右手祈祷，左手持净瓶，是目前中国最大的木雕和平观音像。后来黄泉福又花了3年时间创作了一尊3米多高的和平弥勒作品，赠予台湾佛光山的星云大师，与和平观音遥相呼应，两岸对望。而早在20年前，黄泉福就曾以1:1仿造泉州清源山老君像，安于台湾宜兰道教总庙三清宫内。我们要做一些能够在台湾若干人是像马祖一样，他回来我们这边进山，我说这种文化才会根深蒂固，两岸的交流才会永久源源不断。我们的雕塑书法、刀法、书法都是一模一样，只有20-30年的断层而已嘛，反正30-80年都是这种雕塑家，这种传统的雕塑家来买东西，来这种产品的互动了。改革开放以来，两岸交流日趋频繁，越来越多台湾人来大陆寻根业祖、经商办厂。当时张板木雕技艺较浙江东阳、莆田仙游等地而言较为粗糙，而因为语言链接成为台湾厂商入驻的首选。两岸木雕文化的再融合，让压抑了十几年的创作热情如泉涌般迸发，佛像、侍女、花草等大量订单也源源不断地塞到木雕艺人手上。台湾刚刚开始过来的话，一个是整个工艺价值来讲哈，有一个很大的差异性，就工匠的工资跟我们这边工匠的工资它相差30倍的工资。我们那时候雕艺的工资在我们国内其他行业里面来比，我们是最高的。当时黄志亮是上塘雕艺厂的第二代工匠，正巧赶上台湾工厂和师傅大批量入驻，便于90年代初进入台湾工厂师从台湾木雕大师石振雄。当时台湾工艺较张板而言更具系统，也更加精细，将张板木雕工艺推向成熟，也为今日的发展壮大奠定了基础。30年的沉淀，
张板雕艺从一家公社雕艺厂初步形成了这个以上塘村为首的雕艺专业村。目前全镇雕刻企业近300家，从业人员已达2万人，而当下90%的学徒停留在80后，传承的困境让张板的雕艺人担忧。案台前，洛河东正在对岳飞系列中的一尊小将进行修光。他已师从黄泉福30余年，早在上塘雕艺厂就一直跟随至今。作为雕艺大师，从黄泉福手上培养的徒弟不下千人，能贯穿始终的徒弟少之又少。相比年轻一辈无法继承传统工艺而言，黄泉福更担心已经从业的后辈们无法持之以恒专注于技艺和文化的探索。我们从事这种行当几十年，到现在为止还是不断在学习，不断在提升。很多地方都是拿别人的东西来研磨、研酿，用知识来照烧，你这样对这种艺术是没有提升的。在传承上，黄志亮似乎幸运一些。近年来，为了顺应科技发展，黄志亮不断探索数字技术，意欲将 3D 打印技术与传统雕刻相融合。去年，黄志亮让光电专业的儿子黄旭民客串行业向导。考察间，父子俩一拍即合，行业传承的想法顺理成章。那光电呢，跟我们现在的 3D 打印的这种原理、技术原理它是相关的。从这一点，他是得到了兴趣。他说他不然他大学读完以后就回来做这一块。在黄志亮木雕展馆的4楼，黄旭民带头成立了一个 3D 打印工作室。半年来，黄旭民跟小伙伴们致力于将原有的佛像作品通过 3D 扫描进行图像储存，在数据录入中积累佛像背景文化，并将其形象进一步的推敲修复。一天坐下来也要耗上8个多小时，这样看似缓慢且乏味可陈的工作流程，在黄旭民看来却别有一番滋味。每尊佛像它有它的内涵在里面，比如说阿弥陀佛的手势，它就是一手向下，然后表示要接引你去那个西方极乐世界这样一个含义。对，所以说你做阿弥陀佛如果有别的手势那就不太对，它不是重复在做那一件就是很枯燥的事情。对，它更像一个偏向艺术类的工作。去年年底，张板木雕正式获批实施国家地理标志证明商标，申请过程虽历时6年，却是当之无愧的。80年代以来，张板及闽南地区人们大量迁居海外发展，木雕随着宗教信仰的传播而驰名海内外。东南亚一带乃至全球的佛具和寺庙建筑大都源自张板，留下了不胜枚举的传世佳作和艺术珍品，也成为了全球侨胞寄予乡情的情感纽带。